如果用1公里长的尺子去测量海岸线，你会得到一个看似合理的数值，但若换成马尺，更精细的测量会得出更大的结果。而使用30厘米的尺子时，数值会再次增长。这是因为每当测量单位缩小，就能捕捉到更大尺距无法触及的微小弯曲与细节。观察的越精细，呈现的细节就越丰富，需要测量的曲折轮廓也越多。这意味着海岸线的长度会无限延长，仿佛永无止境。另外，一向被认为是无所不能的上帝，是否能够创造一块连自己都举不动的石头？如果能够创造，就意味着存在上帝无法举起的东西，那就是说明上帝并不是全能的。但如果上帝无法创造这样一块石头，则是说明他并非全能，因为存在他无法创造之物。想要真正成为全能者，上帝必须违背逻辑，既要能创造一块自己举不动的石头，同时又能够举起它。下期预告：当你被缩小后掉进闺蜜的毛孔里有多恐怖？